他这个人啊，啥都好。我去闯，他不是这块料吗？所以呢，我就觉得我很委屈，咱俩都离婚呗。离了婚，我可以说是世界上这些女人都没有我受的委屈这么多。哎呀，那人家一个人带四五个娃的也有，您别说，全世界您最苦。我也能来有限呢，主持人。离婚是您选的是吧？是我选的。离婚是您要离的。对。儿子说是给他带，一人一个娃，对吧？对。也是您选择的娃不让他带的，是吧？对。您是怕他带不好，是不是？对。这路不都是您自己选的吗？是我选的。后来那您就别说和好呗，这和好了你就听我的话呗。不是，他说和好，您可以不跟他和好啊。后来都挺感动我的，对啊，我觉得是孩子的亲爸爸，我觉得在一块有个完整的家没什么不好的。那没什么呀，那现在不是你要喝水，人家不就给您倒水，不是挺好吗？我觉得我老忘不了过去，他脑子也不太好使，你看老实巴交的。您当时不是觉得人家帅，您跟人私奔的吗？他当时是很帅呀。那是您看上的呀。当时是很帅呀，后来结了婚他就变成这样了。那他不是结了婚一下就变成这样的吧？我没有让他变成那样的，是他给我很多委屈，我受不了。哎呀，是是是，那人家一个帅哥怎么到您手里就变成糟老头了呢？孩子的房间可以什么都不挂，但是一定不能少了四张这样的地图。它能激发孩子的学习兴趣，打开孩子看世界的双眼，它就是世界地图和中国地图。当然还少不了另外两张儿童知识地图、中国地图，加深孩子对国家各个地区风土人情和人文特征的了解。世界地图呢，让孩子足不出户就能看到非洲的金字塔、澳洲的袋鼠、南极洲的企鹅，超多的新奇事物。知识地图让孩子对世界的地理、历史、发展更深入的了解，这些都能增加孩子的知识面，孩子一眼就能记住。地理学好了，语文、历史的成绩自然也都上来了。